前几天，大同又有一居士来告诉我，他得的是红斑狼疮，跟那个刘素云居士一样。他是个很虔诚的念佛人，看到刘素云的光碟。所以他就决心不看医生，不吃药，发心啊，念佛求往生。他告诉我，念了大概3个月，情况就非常好了，本来他满身都是的，以后只剩了几个。几个点，又念了2个月的时候，一个都没有了。再到医院去检查，医院医生说，看到以前的是不是诊断错误了？怎么你的身体样样都很好，你没有一点病都没有啊？真正的例子，前几天来看我，告诉我这种事情。这个什么？这叫真正经验相继啊！真的幸福啊！你身体都不要了，那生死不管了，念阿弥陀佛了，就有不可思议的感应啊！它真管用啊！如果有怀疑的话，这行吗？这念佛能治好病吗？那你赶快去找医生治病。为什么？你有疑惑，效果就没有。一丝毫疑惑没有，就有感应。这不是人人能做得到的。真心切愿，一定有感应。